女生宿舍爱面子的人。什么打呼啊？我哪有打呼啊？猪教育啊，都震天响了，你不信我全给你录下来。录就录，我现在就睡了，我看你怎么录。你录啊，录啊！哎，你怎么不录啊？我都睡着了。睡了，一起吃宵夜。肯定又是白羊送的吧？还送什么了呀？哎呀，就包啥的，没啥。哎，璇璇，你不是有男朋友吗？怎么没叫他送你东西啊？他也送我包了，在路上呢。二手的怎么也这么贵？哎，璇璇，你包什么时候到呀？快了呀！你的包保真吗？真的假的呀？我要了，尽快打货，明天就到。他投不成快递吗？慢呀！等谁呢？不会是在等我吧？谁等你了呀？你这个包，我托学姐卖的，现在特地来送货。我说这包为什么那么臭呢？谁眼光那么差啊？不就是你吗？买二手包装男朋友送的啊！你俩干啥呢？我是来给张一拿快递的。啊？谁让你自己死要面子活受罪的？哎，又是白羊送你的呀？算了，你出去，别让方糖看见了又阴阳我。哎呀，小童，你肯定有闲置电器，你不用你就给我吧。哎呀，停！谢谢小童。啊，我没有。哎呀，你问问乔川，他肯定有啊。哎妈，家里有没有闲置电器呀？给我吧，我又想装大王，看我能揭穿你。大屏怎么就是爽？新品版呀，不是二手的吧？什么二手的？有病吗？听不懂是不是？我看一下不就知道了吗？你干嘛呀？给我！啊，方糖，你赔我钱！大不了你就以旧换新嘛。什么以旧换新啊？我是换了，但那是给夫人奶奶换的手表，监测心率的。你什么意思呀？意思就是我这个平板是我自己买的，赔钱吧你！当你发现舍友对象有问题，怎么办啊，小童？你说我们要不要告诉轩轩啊？好暧昧啊！先回宿舍吧，我考虑一下。怎么办啊？轩轩在宿舍。啊？怎么啦？我在宿舍呢，怎么啦？没什么。怎么了呀？吃蛋糕吗？我给你们切。哦，吃。小童怎么办啊？直接说吧，长痛不如短痛。轩轩那么机灵，万一他是知道，故意装不知道呢？啊，不会吧？被你们戳穿了会很难看，会撕破脸哦。轩轩，其实好的，亲爱的，明天见啊。小童，你刚刚跟我说什么来着？这个送给你，颜色很独特，还有这个。是，那个给你这个，还有你渴吗？给你喝。轩轩，你明白吗？二是还不如直说。你男朋友有问题，自己看吧。是方糖，你再怎么看不惯我，你不能 P 这种图恶心我吧你？这个图不是。还有你们俩，怎么能跟他在背后一起议论我呢？就为了看我笑话吗？快来，河西广场！啊，等我。通知轩轩了吗？说了，走。好吧，我这不是给你买蛋糕了吗？好巧呀，这位女生是谁呀？你们怎么在这儿？刘星，你怎么能这样对轩轩呢？他对你那么好。你们别乱说，我们只是朋友。哎呦，都快粘身上了，关系可真好啊！怎么了？哈，上次你们拍照，他也跟我说了，他根本就不相信你们。那可不一定。哎，你们在干嘛呀？宝，你室友他们又误会了，我特地叫同事帮我们挑选纪念日蛋糕。这蛋糕是给我的吗？对呀，你室友他们总是这样，总让我们分手。混蛋，不许污蔑我舍友！你干什么？我室友都知道我毛毛过敏，分手！女生宿舍不会拒绝的人。这好像是治心脏的，富贵你没事吧？啊，不是我，刚刚擦柜子的时候从方糖柜子里。不会是方糖吧？哎，这么想来，他之前要求8点就熄灯，就是因为生病吧？富贵，你干嘛拿我的药？啊，方糖，你别急啊，没事吧？心脏不好就早点说嘛。谁心脏不好了？对，从小就不好，我们都照顾你的。怎么了呀？还有一个洞呢。啊，方糖，你怎么还没睡啊？富贵，你会织围巾吧？你帮我织吧。
那我明天帮你可以吗？可是我妈妈明天就生日，今天必须织出来呀。哎，不是啊，富贵这么晚回来已经够累了，你着急你就自己织呀。那好吧，我自己织吧。没事，我来吧。你先休息，注意身体。富贵，你织好了呀？对了，富贵，你早上没课是吧？能帮我去上个早8的课吗？我再不去就挂科了。不是你醒了你就自己去啊！富贵已经帮你织1晚上围巾了。我也想去呀，可是天气变冷，好干呀，我又没有睡好，好痛啊，脸上也干干的。我帮你去。富贵，你赶紧睡觉吧。轩轩啊，那个老师经常提问，你很难回答的。啊，小童，你也有课对吧？那我去吧。我走了。怎么啦？慢一点儿，这都下课2个小时了，你怎么还不回去补觉呀？方糖让我帮他拿外卖。你下次直接拒绝他就好了。富贵，那是不是方糖和曹川呀？曹川，这个围巾送给你。这不好吧？我亲手织的，织了好久呢，你就收下吧。还让你送妈妈，贱人！看我能揭穿你！要我说，小川，你就是该收。萱姐，你别害我。这可是富贵熬了1夜织的。富贵，我的外卖呢？方糖，你为什么骗我说围巾是送给妈妈的？哎呦，你没事吧？哎呀，这么频繁，该吃药了吧？我就是不知道吃错了药，会怎么样呢？我不是，我没有病。继续装呀！我只不过想让大家都关心我。你们干嘛这么逼我？女生宿舍的亲疏远近。喂，小童，你干嘛扔手机啊？我准备换个10 Pro， 这个不要了，就扔了吧。啊，哎呀，那你就用呗，正好也不浪费呀。那你不要就扔了吧。谢谢小童。那我改天请你吃饭。江湖救急，借500块。哎呀，人家小童大方着呢，不用你请吃饭。小童，你能借我500块钱吗？不借。你也太贪心了吧！你送富贵一台手机都可以，借我500块钱就不行。哎呦，也不知道谁昨天嘚瑟，爸爸给了3000块，今天又借钱，谁知道你想干嘛呀？我没有想干嘛，你们不就是想排挤我，把脏钱还回来吗？那明天我们喊张金、小童、方糖一起去喂流浪猫嘛，加1个德育分呢。哎呀，名额有限，不能拿谁啊？凭什么告诉他？我跟你说，方糖根本不配跟我们在一起玩，反正有我没他，有他没我。是啊，你别以为我不知道，我没来这个宿舍之前，这个宿舍谈的是你。哎，你少胡说了你！偷东西、抠门、自私自利，你得感谢我呀！要不是我，那个不配的人就是你。不许你这么骂萱萱！又怎么了？吵什么呢？快过来帮我搬明天喂流浪猫的猫粮。小童，你这猫粮也太便宜了吧，没有什么营养的。哎，不是有的吃就不错了，又不是你自己买呀。我又没有小童那么有钱，不是还有3000吗？正好我跟老板熟，给你打个折。走啊！啊，你们不就是想赶我走吗？我走，走的太好。哎，那会员卡我要不能退了，在网上店里哪里买都能退。又不是你家开的，想退就退啊！没事做什么大款？你怎么跟我妈说话的？还吵是不是？把他们抓走！你再这样，我就不走了，你快点赔钱，退钱！小木，你赶紧起来！大庭广众多丢人啊！本来就是你们自己自愿买的，干嘛让人家商家呀？你有病吧？赶紧退钱！退钱！什么意思？萱萱，咋的了？他们说办什么会员卡，骗了我妈几千块钱，结果买东西都是假的。赶紧退钱，麻利点！你再不退钱，我们就报警。你觉得你配吗？